而春节连假选择在国内旅游的其实也不少，这对相关产业来说当然是一大商机。位在台中东区的日系购物中心就在17号要先试营运，不仅是有连锁的日系旗舰店争相进驻，因为占地广大，购物空间也相对宽敞，就连日本领导品牌包括御影品牌也首次跨出了双北，插旗到中台湾。台中最新的大型日系购物中心即将在17号试营运，这里距离火车站只要10分钟，相信在农历年前一定可以带来新一波的购物商机。日本超人气大型连锁超市首次拓展海外市场进驻台中，超市从肉品起家，除了有自产自销的神鲜肉类，还有吧台厨房，利用超市贩售的商品提供精致的肉类飨宴。我们所使用的食材的话，都是从日本直接进口进来的。我们现在目前的所使用的食材的部分的话，大部分的都在我们的超市可以买得到。还有日系知名育婴品牌，宽敞的走道，妈妈推着婴儿车也能够畅行无阻。日本领导育婴用品首次跨出双北市，插旗中台湾，旗舰店占地227坪，要提供给家长宝宝最舒适的选购环境。まず台中市だけで見ても、我々のターゲットのお客様非常にいっぱいいらっしゃいますし、まあ。隣のザンファーとかですね、ミャオリーからも、こういった大規模な施設なので、たくさんね、お客様来ていただけると思いますので、非常にチャンスがあると思っています。迎新春挑新衣，日系连锁服饰首次正副品牌双强联手，打造全台湾首间概念店，还有一对一时尚顾问预约服务，要提供顾客专属的穿搭指南。拉拉铺的话，它是一个比较新形态的购物中心，所以我会想要趁过年的时候比较有时间，可以跟家人一起出来这边走走。日系品牌进驻台中全新购物商场，抢在农历年前开幕，除了搜刮年节商机，也成为中部地区民众过年出游的另一选择。记者高玉丽、江志南 SNG 小组台中报道。